凯文。你赢了。所以这就是结束。嗯，这就是结束。圣痕计划的残余也将一并由你支配，你会成为货真价实的地球之神。对于这一点我倒是没有什么兴趣，但这也是全人类跨越终焉的最初一步。好了，不要再聊关于神的话题了。作为他的反面，我们来一场属于人的交锋，如何？那倒也是有趣。谁让我们都叫卡斯兰娜吗？提亚娜，虽然我们称不上熟悉，但如果有机会，你一定是一名值得结交的朋友。你在说什么呢？此刻的我们不也是一种朋友吗？那需要我教你一些打棒球的技巧吗？不用了，你还未必打得过我呢。来吧，该使出压箱底的招数了。好啊，正合我意。到此为止了吗？嗯，到此为止了。在简的见证下，你将接过并保管完整的终焉全能，这样就好。那你呢？我该走了，去他们在的地方。不必感到遗憾，这也是我的愿望。现在我终于可以骄傲地对他们说，大家久等了。这个世界就交给你了，提亚娜。
不仅仅是我，还有每一个人。